王中磊作为华谊兄弟传媒集团的执行总裁，可谓是娱乐圈大佬级别的人物，由他投资的电影数不胜数，很多都是口碑佳作，可以说华谊老总的名头为他带来无数风光，同时也让他的家庭备受瞩目。近日王中磊的大女儿王薇燕因为一组聊天记录曝光再次被推上热搜，只不过她是被骂上热搜的，原因是在这组曝光的聊天记录中，王薇燕疑似瞧不起普通民众，暗指自己是白富美，其他人都是农民，让网友纷纷指责反感。随后王薇燕对此事微博进行了道歉，并称这只是闺蜜相互调侃，并没有什么恶意，还说会对自己说过的话负责，只要要求某些账号不要恶意散布消息。说实话，这已经不是王薇燕第一次被骂了，不知道是不是孩子年纪小口无遮拦，还是天生带着一黑体质，总之自从王薇燕开始进军娱乐圈以后，她就一直处于风口浪尖上。众所周知，王薇燕爱追星，几乎和很多男明星都有亲密合照，但凡每次她发表与其他男明星的合照都会被网友吐槽一番，以至于王薇燕关闭了好长一段时间的微博。而且最出名的当属她与前男友的恋情，当初两人在一起的时候很恩爱，后来不知道什么原因分手了，王薇燕跑到前男友现任女友微博底下留言，并嘲讽前男友，结果被对方打脸，根本不在乎他的家世。不过对于他这种一黑体质，王中磊也表示很无奈。